新年快乐！祝大家马年行大运，马上有钱，马上成功。你是马上要睡着了。今天来猜玛丽全开毛绒玩具，我每次抽综合 IP 都没办法如我的愿。马年好不好？马上给我！我当然最想要的就是 SP 啊 ，Scoopanda、Demo、机器人。你不要过来啊！崩溃了，我真的崩溃了！来，我叫你来，马上结束。我他妈来了！什么啦？为什么？你个狗，你怎么跟狗一样？它颜色是做的比较鲜艳一点，比前方高能系列还好，造型也其实是可爱的。啊，后面怎么给我弄那个老鼠尾巴？而且它的名字取得超级敷衍，开心嘛？这个抽到会开心吗？好了，其实没那么糟啦，还行吧，就无功无过好不好？它本身也是一个值钱的 IP，所以你也没办法说什么。重点是我上一次抽到我喜欢的，我能说什么？双 Q 啦！我到底什么时候才可以在综合 IP 上赢一回？今天影片到这里就结束喽。如果喜欢的 IP 或想看系列，可以留言跟我说。记得订阅我频道，下个礼拜见，拜拜。